好，那么在嘉义的民雄乡呢，福乐国小今天呢是小朋友举办了毕业典礼。不过呢，这个会场呢，其中有一个区块啊，天花板呢，突然呢，这个天花板的板子呢从天而降，当时呢砸到了在现场观礼的两位家长。那么这个板子掉下来呢，砸到了一位家长的头部，另外呢，则是呢有一个妈妈，她是手部有撕裂伤。那么现场呢，紧急呼叫救护车来将他们来做一个包扎的处理之后来送医治疗。那么据了解呢，这个嘉义县的福乐国小今天早上举办的这个毕业典礼，那么当时呢是大概是早上10点钟的时候呢，发生了这个天花板掉落的事件，砸到了两位家长。那么现在呢，校方也紧急做了后续的处置，包括呢把现场呢围起了这个封锁线，那么相关的人呢尽量不要靠近。那么现在呢，整个要来做全面的检修，现在初步呢研判应该是这个屋顶呢连夜的这个连日大雨导致了有这个渗漏的情况，才会导致天花板呢承受过重而掉落所致。现场呢还好没有其他的小朋友因此而受伤。以上是目前的最新情形。